早上一醒来啊，就看到大白躺在过道这里睡哦。大白，这过道够你躺吗？挤扁喽，还要挤到这里来。老徐不在啊，大白就喜欢躺在这里睡哦。是不是啊？哎呦，摇尾巴啦！摇尾巴啦！起床了不？起床啦？伸个懒腰啊！哦哟，哎呀，伸个懒腰，那早上起来先带大白遛一遛。大白，乖乖哦，这地上还有点湿嘞。昨天下了一晚上的雨，今天就大太阳了，这天气变的。早上蒸个紫薯，还有鸡蛋。哎呦，盖起来。再配一下燕麦片，先喝点麦片，等下紫薯好了再吃一点。大白就坐在那里看门，好谨慎呢，看他。乖乖啊，给你煮了鸡蛋啊！哎呦，今天太阳这么大，把这些新买的衣服洗一洗，等一下就可以晒干了。我刚洗的衣服还没挂完呢，一阵大风，这遮阳棚就这样子了。完了，还能不能弄好啊？哎呦，完了，我看还能不能把它弄好。这衣服还是不要挂这里了。大白，怎么办？啊？好了，这遮阳棚把它先收起来了。这风大，还是要注意一下。是一阵一阵的，突然间就刮倒了。等老徐回来再看看有没有哪里有毛病吧。先收起来了。这衣服先晾在车后面吧，太阳也晒得到。刚掉了件在地上，再重新洗一下。哎，沾到泥巴了。忙完先给大白吃吧，看到他饿得不行了。哎呦，过来，来，好，坐下。看一下，鸡蛋应该凉了吧？给你加个蛋好不好？今天就不煮肉了哈。加了个蛋黄，来，在这边阴凉，来。好，不要，放在这里吧。好，慢点吃啊。在干嘛呀？哦，大白吃完有心情玩娃娃了，你乖乖在这里啊。那我来吃一点了。紫薯凉了。大白吃完了，哎呦，开心了，玩娃娃了。那你跟娃娃玩啊。就把这电脑拿出来，在外面做一做视频。我觉得在外面做好舒服哦。这里做个视频，这个视频等一下要吃个饭再去厂里。下午老徐应该会回来了吧？哎，大白，不能躺地上，地上有虫子，过来，地上有虫子，听话啊！哎，乖，不要躺地上，躺在上面来啊！来，起来，哎呦，哎呀，还是坐在这里舒服啊，刚好太阳晒不着。吃个紫薯，我好像有看到有个网友评论说，红薯啊不能跟鸡蛋一起吃啊，还是跟牛奶，忘记了，少吃一点吧。小白要不要？跳起来。哎，哇，今天过了一个夏天，30度。是啊，好热今天，过2天要降温了。哎呦，大白头有没有带好吃的呀？哎呦，大白知道兴奋了我。
是不是？好久没见了，是不是？挥个手。哎呀，大本子去哪了？去哪了？哎，我以为他不知道兴奋呢。他知道的，他老远其实就开始看到我了。我跟你讲。哎呦，不知道兴奋了，回来又要关你了，兴奋呐！不行，得溜一下。溜一溜，把它放着。累不累啊？还好。还好，还好，溜一溜，歇一歇，也要去厂里看看喽。嗯。好的好的，收拾一下，我们去厂里看一下，拜拜。不知道下不下雨哦。我今天看你的遮阳棚坏了。遮阳棚被风给刮倒了，晚点再检查一下，看有没有坏吧。这些东西怎么办呢？要下雨的话，有点烦啊。有点今天这个天是无语哦。闷热的，都有30度，我跟你讲，29度。我感觉肯定下雨，有可能是晚上。这些东西还是得看看收一下吧哈。收一下。先塞到车里吧啊。好。我们赶紧出发到厂里去看看，等下人家下班了。走，走。啊，今天很有可能下雨。我觉得晚上要下大暴雨，昨晚就下了。哇，你看他们的车都提回来了。哎，终于开回来了，喜提新车。恭喜恭喜！谢谢。我们就到厂里面去。嗯。这个点过去啊。这路昨天我走的没有这样子，就一个上午就这样子了。就是那个风吹的呗。哦，对，就昨晚刮风了，早上也刮风了。天哪，这个下场暴雨，来场风就开始过冬了。16月又到厂里了啊，隔了一天没到厂里，我感觉好长时间没来了一样。这是我们的拓展舱。这个策展舱应该是我们车上的，这个是侧拓展，然后地上的那个应该是后拓展吧，应该是后拓展。看一下我们这个进度啊，从这里呢就可以看到变化了。里面那个 L 型的操作台啊，已经是做好了。L 型的这个台面上，下面放的是一个竖的一个对开门的方式，然后上面放了一个车拿抽屉。这样的话，上面东西还是可以放的。看一下这个桌子多大？啊，这个是装什么的？上面的柜子呢也是放好了。卫生间。就是那个折叠式台盆。啊，这个折叠台盆。这卫生间里面的这个台盆。这个 L 型的台面呢，还是有那个90公分的。90，这个横着90，竖的也是90。竖的也是90吗？对，横竖都是90。差不多90。这里到时再拓一个，拓个多少？拓30啊？30差不多了。拓30。还可以。所以这个白色耐不耐脏啊？白色应该不耐脏呀，我觉得。我感觉。白色下面这些电线还没布。下面是个台盆。对。下面是空的柜子。上面是放一个台盆，然后下面是柜子。这里 L 型凸出来的地方呢，这边也是放了两个大的储物柜吧，也可以放东西。卫生间的部分也是分装上去的。这边我们装的是一个折叠的台盆，折叠的台盆的话就是我们那个窗户呢也开到最大了，因为多余的那个地方我们要放控制面板。这个翻折的，我觉得弄得有点后悔了。对。不装电视的话，其实可以不要翻折哈。这个额头的话，我们应该不弄翻折的。又不装电视哈。说的时候已经晚了。当顶上开的孔啊，就可以看到它这个上面的板了。它上面的板弄的就是保温弄的2层的一个保温板，所以呢，它这个车保温性能啊还是比较好的。其他的变化也没有了，今天就是把那个今天额头弄好哈。师傅，我们那个侧拓展什么时候装啊？侧拓展在造呢，要有几天呢？还有几天是吧？我们等这边全部做好以后，拓展才能装呢。就把那些像那种边上的卫生间装好。对，卫生间装好，这边基本上弄好了，才能装拓展了。弄好才能装拓展。不能拓展一装，我们东西没进了，进不了了。就不好搬了，是吧？你的东西比人家大。对。你的东西大东西。对。人家东西小东西。对。小东西小柜子我能装得上，大柜子装不上来。对，现在这么大的东西就直接可以好搬哈，这么大一个空旷地方。好搬上去了。对的。也不知道我们这个车啊，到底啥时候能弄好啊？反正呢，就是这些东西都准备好了。师傅说这2天呢，都是在往里面上装家具，把里面那些家具装好以后啊，然后再上拓展。
拓展的话是最后上的。我们今天在厂里溜完一圈呢，又是晚上了。果然呢，就是在厂里的时间都是比较快的。看着我们这个车啊，今天这个变化还是挺大的。车上的那些家具啊都已经装上了，明天进展快的话，说不定就能装拓展了。因为我觉得这种应该是就是隔几天过来看一下就行了，是吧？这样的话就是每次看都有惊喜。如果是一天一天的话，感觉就是看不出来变化哈。好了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这个好危险，不小心碰到了。对，所以你小心一点，不要趴在那里，知道吗？